草原牛窝骨熟了，再撒上这个小花葱、香菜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我都馋了，老公。来吧，媳妇儿，吃牛窝骨。看着就好有食欲啊，老公。软烂脱骨。筋头巴脑的。这玩意儿好吃。草原牛窝骨。这玩意儿有肉有筋，还有软骨，老好吃了，这味道没治了。牛窝骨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慢点吃，妹妹。媳妇儿，这牛窝骨肉还挺多呢。一人一大块就差不多。我就喜欢这种有肉有筋这种肉，好吃。很好。这是一整块这个牛窝骨，看看到底有多少肉。你看有肉有筋，还有软骨。朋友们看这种是多漂亮！哎，这个是筋，啊，有点热。这里面是筋和骨头，这块是骨头，骨头旁边还有软骨，有点烫的。呵。哎，就这些，一整个牛窝骨，你看有肉有筋，这个是筋，这个是肉，还有就是软骨，然后这是骨头，这骨头上的还没剔干净呢，撒点小花葱、香菜，呵，想吃筋头巴脑、爱吃牛窝骨的朋友来。